小弟今天有这个机会能够来到台北教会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安息日上午的聚会。今天上午聚会要跟大家一起来分享的是信仰传承的重要性。信仰传承的重要性，我们谈到传承这两个字，我们知道传就是一个人把一个东西或者一件事情传给下一个人，那承就是一个人去承接上一个人传给他的这个东西或者一个事情。那这样说来，传承必须要两个人才能够做到这件事情。所以我们今天要谈到信仰传承的部分，我们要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既然两个人这么重要，所以我们要先来谈到二人同行，再来谈到信仰传承的部分。首先要跟大家一起来谈到二人同行，我们首先先来看传道书的第四章。传道书第四章，我们来看第九节。传道书第四章第九节，第九节说，两个人总比一个人好，因为二人劳碌同得美好的果效。若是跌倒，这人可以扶起他的同伴；若是孤身跌倒，没有别人扶起他来，这人就有祸了。这里告诉我们说，两个人总比一个人好，所以两个人可以一起劳碌同得美好的果效，并且不管做任何事情，当一个人跌倒的时候，另外一个人便可以扶起他来，这样他就不会有祸了。那我们可以知道，二人同行，这两个人到底可以是指着谁呢？我们在家里可以知道，夫妻是两个人，爸爸跟孩子也是两个人，妈妈跟女儿也是两个人，在上班我们跟我们的同事也是两个人，我们在教会里面一起同工的也是两个人。既然二人这么重要，两个人一起做工这么重要，两个人一起同行更加的重要。那我们要来看看圣经里面到底有哪一个人物为我们留下这二人同行很美好的这个模范。我们先来看创世纪的二十二章。创世纪的二十二章，创世纪二十二章这一段圣经相信大家都非常的熟悉。这一段是讲到神在试验亚伯拉罕，要亚伯拉罕把以撒带到摩利亚山地去献祭的一段事迹。那这里二十二章的第一节说，这事以后，神要试验亚伯拉罕，就呼叫他说，亚伯拉罕，这个亚伯拉罕说，我在这里。第二节，神就对亚伯拉罕说，你要带着你的儿子，哇，他的儿子是谁？就是以撒。第二句讲到说，就是你独生的儿子，这个也是谈到以撒。以撒不只是他的儿子，以撒更是他独生的儿子。第三句话讲到说，是你所爱的以撒。这个以撒既然这么重要，为什么这么重要？当亚伯拉罕出了加勒底的乌尔之后，一直到了100岁，亚伯拉罕才好不容易得到了这个他一直盼望能够得到的一个儿子。但是当这个时间过了十几年之后，以撒渐渐长大，以撒到了十几岁，在这一个时候，神竟然对亚伯拉罕说，亚伯拉罕啊，你要带着你的儿子，就是你独生的儿子，也是你所爱的以撒，到摩利亚山地去把他献给我。这个时候当爸爸的人一定是非常的难过，神，你对我要的这个要求真的有点难。但是我们看亚伯拉罕他的表现是怎么样，我们看第三节。第三节说，亚伯拉罕清早就起来，背上驴，带着两个仆人跟他的儿子以撒就出发了。这时候这个亚伯拉罕并没有跟神讨价还价说，神啊，我的孩子再让他多跟我几年我再把他献在坛上，献做燔祭给你。这个时候亚伯拉罕隔天早上清早很早就起来了，他就背上驴，他带了两个仆人。
这里特别记载说，他带着两个仆人，亚伯拉罕可不可以带着20个仆人，带着200个仆人跟他一起去？当然可以。但是为什么亚伯拉罕选择带了2个仆人？我们在这个地方，如果我们仔细去想，亚伯拉罕带越多人，他要献以撒的机会就越小，因为以撒是他们的小主人。所以这个时候亚伯拉罕只带着2个仆人就跟着他出发了。这里谈到说，他们出发的时候就往神所指示他的地方，就是这个摩利亚山地。第四节说，到了第三日，亚伯拉罕举目远远地看见那地方，表示他们从住的地方要走到摩利亚山地，要走3天的路程。在这3天的路程当中，如果我们当爸爸妈妈的，知道3天后你的孩子要死掉，要把他献在坛上做燔祭给神，这3天的路程对当爸爸的来讲，其实心里应该是很痛的一件事情了。这3天的路程当中，你跟你的孩子没讲的一句话，我相信当爸爸的这个心里都非常的难过。但是亚伯拉罕并没有因为这样走到一半回头了，没有，他一样走了3天的路程，到了这个摩利亚山地。第5节说，亚伯拉罕对他的仆人说，你和驴在这个地方等候我，我与童子往那里去拜一拜，就会回到你这里来。这里谈到亚伯拉罕的一个信心，他跟仆人说，你们在这边等就好了，我跟童子到那边去拜一拜之后，我们就会回来。表示他告诉他的仆人说，拜完之后是不是他一个人回来？不是呢，拜完之后是他会带着他的儿子回来。可是神是告诉他说，你要到山上把你的儿子杀了，献在坛上给我。但是亚伯拉罕信心在这个地方就可以看见，他告诉他们说，在这边等就好了，我们去拜完就会回来。我们继续看第6节，亚伯拉罕把燔祭的柴放在他儿子以撒身上，自己手里拿着火与刀，于是2人同行。这里谈到他们开始2人同行，前面还多了2个仆人，现在没有2个仆人，现在到这里只剩下2人同行。2人同行的时候怎么到山上去？这里写着，爸爸把献燔祭的柴放在以撒的身上。以撒这个时候10几岁，年轻力壮，背着这个柴，爸爸身上带着火与刀。我们会发现哪一个比较这个危险？这个火与刀比较危险。这个时候爸爸就是把这个危险的事情担在自己的身上。我不晓得我们每一个当爸爸的，应该都跟这里面的亚伯拉罕一样，爸爸永远都是超人，在孩子的面前爸爸永远都是英雄。有没有发现，不管遇到任何再困难的事情，有时候我们会发现爸爸明明就年纪老迈了，他已经没有力气了，可是下车要拿东西的时候，爸爸时常告诉孩子说，这个我来就好了，下车爸爸都跑第一，就要去搬东西。明明他搬起来就很辛苦，但是他就是这样做，因为这就是爸爸。所以这里亚伯拉罕带着他的儿子以撒，2人开始同行。这时候只有2个人一起走，走了之后到第7节，以撒对他的父亲亚伯拉罕说，父亲啊。亚伯拉罕说，我儿，我在这里。这里出现了一段很重要的对话。这个时候以撒对他的爸爸说，父亲啊。爸爸的回答，我们可以看到在这里孩子呼叫爸爸的时候，亚伯拉罕的回答是，我儿，我在这里。我想这值得我们每个当爸爸当妈妈的值得做一个思考。我们很多时候我们当爸爸的都很忙，很忙的时候有时候回到家里上班，回到家很累，我们孩子很高兴跑过来告诉你说，爸爸，我告诉你，今天学校老师给我一张这个单子，你要不要帮我看一下。当拿到爸爸面前的时候，爸爸很忙的时候，爸爸时常会做一件事情，小弟也一样，会告诉他，你去找妈妈。有没有发现这个时候会告诉他，你去找妈妈。所以时常我们把孩子到我们面前来的时候，他呼叫爸爸的时候，我们把孩子推开了。我们可以仔细想这件事情。在美国有一份调查，他说到说，一天当中爸爸对孩子讲话的时间到底有多少。结果这份调查出来之后让大家非常的震惊，一天当中爸爸跟孩子讲话的时间就有37秒钟，一个爸爸对孩子讲话就有37秒钟。所以会发现这个
爸爸跟孩子之间的互动感情总是没有妈妈好，而且他们另外做了一个调查，就是爸爸一生当中跟孩子讲过最多的一句话。哇，这一句话可能大家可能要想一下了哈，到底这一辈子我跟我的孩子讲过的最多的一句话到底是什么？结果他们调查的结果是你去找妈妈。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发现，是不是我们每一个爸爸也是出现相同的问题？然后那这里亚伯拉罕为我们留下一个很美好的模范，当孩子在呼叫爸爸的时候，这亚伯拉罕马上对他儿子说，我儿，我在这里。因为孩子有需求，他要找爸爸了。这个时候我们往下看下去，以撒说，请看，火与柴都有了，但燔祭的羊羔在哪里？这个儿子跟爸爸从小就是在这份信仰里面长大，他很清楚，他知道献祭需要什么，献祭需要火与柴，但是羊羔到底在什么地方？结果他问他爸爸的时候，这个时候爸爸心里应该更痛哦，因为那一只羊羔是谁？就是他的儿子。但是这时候亚伯拉罕怎么回答他的儿子呢？我们看这里，亚伯拉罕对他的儿子说，神必自己预备做燔祭的羊羔。讲完之后怎么样？于是二人继续同行。这里相当不简单哦，这个爸爸告诉孩子说，神必亲自预备这个献燔祭的羊羔。当然我们知道最后的结局是一个非常美好的结局，因为当亚伯拉罕要举刀要杀以撒的瞬间，神告诉亚伯拉罕说，我知道你的信心了，你不要动手伤害这个童子。结果这个时候就看见一只羊羔怎么样，哇，那个脚挂在这个树丛里面，以撒就去把它抓过来，代替了以撒献在坛上。所以这里可以让我们知道，其实要二人同行简不简单？真的不简单。一个爸爸跟一个孩子之间的情感要如此的深厚，并且遇到这么大的一个困难跟挑战的时候，一样二人同行。那我们继续要接下来要谈另外一个二人同行的例子。在圣经当中，除了亚伯拉罕跟以撒的二人同行之外，还有一个人，他跟谁同行呢？我们要来看创世纪的第五章。创世纪第五章，我们来看二十一节。创世纪第五章的二十一节，二十一节说，以诺活到65岁，生了马土撒拉。以诺生马土撒拉之后，与神同行300年，并且生儿养女。以诺共活了365岁。以诺与神同行，神将他娶去，他就不再世了。这段圣经很短，但是它记载了另外一个同行的例子。这个同行的例子谈到是与神同行，这里谈到一个当爸爸的人，这个人叫做以诺。以诺他活到65岁的时候，圣经记载65岁的时候他生了马土撒拉。在以诺生了马土撒拉之后，有一个很大的转变。什么转变？以诺选择了一件事情，以诺选择了与神同行。那我们要想一想，为什么以诺在生了马土撒拉之后，这个以诺要与神同行？这是值得我们来思考的一个地方。以诺他生了马土撒拉之后，为什么他要与神同行？我相信这个跟生马土撒拉一定有很大的一个关系。我们知道马土撒拉是什么意思吗？马土撒拉的意思就是在他死的那一年，神要用洪水来审判这个世界。当以诺在生马土撒拉的时候，为什么他会把孩子取名叫做马土撒拉？为什么他知道马土撒拉死的那一年，神要用洪水来毁灭世界？当然是神告诉他的，不然他绝对不可能知道。但是当神告诉以诺说，在你孩子死的那一年，神要用洪水来毁灭世界的时候，这个时候以诺选择一件事情，他选择要与神同行。为什么这个爸爸选择要与神同行？他知道在这个时候，他要把他自己坚持的这一份信仰把它传给他的孩子，因为他随时看到他的孩子的时候，就会知道在我孩子死的那一年，神要用洪水来毁灭这个世界。那以诺选择与神同行，为什么他要与神同行呢？我们来看以弗所书的第6章。
以弗所书第六章，我们来看第四节。以弗所书第六章，我们来看第四节。第四节说：你们做父亲的，不要惹儿女的气，只要照着主的教训和警戒来养育他们。这里说：你们做父亲的，不要惹儿女的气，只要照着主的教训跟警戒来养育他们。这里是每一个当爸爸的想要做的一件事情，当妈妈的更是想要做这件事情。因为说你们做父母亲的，不要惹儿女的气。但是我们在教会，我们会时常，我们看到教会的孩子去问他一下，问中级班的孩子，问初级班的孩子，你的爸爸会不会让你生气？没有一个孩子说爸爸不让他生气的。每个孩子都发现，我的爸爸不了解我，我这么认真，我爸爸时常说我那里做不好，这里做不好。但是我们反过来问当爸爸的，你觉得你的孩子有没有让你生气？我们会发现爸爸也是告诉我们说，哇，这个孩子就是不听话，我怎么讲他还是听不懂。有没有发现在家里面时常出现这种状况？因为大家没有站在对方的立场去想。但是这里告诉我们说，你们做父亲的怎么样，不要惹儿女的气，只要照着主的教训跟警戒来养育他们。什么是主的教训？这里谈到主的教训就是这一本圣经。那警戒是什么？就是言语跟教导的一个责备。所以当孩子要在这个我们家里面的时候，我们应该要用这本圣经来教导他们。那当时这个以诺为什么他会选择来与神同行？因为他要用神的心意来教导他的孩子。我们来看阿摩司书的第三章。阿摩司书第三章，请看第三节。阿摩司书第三章，请看第三节。第三节说：二人若不同心，岂能同行？这里谈到二人若不同心，岂能同行？这里谈到以诺与神同行。既然以诺与神同行，那以诺是不是与神同心呢？当然，以诺他与神同心。以诺既然与神同心，他就能够按照神的心意来教导他的儿女。所以在以诺以后的这几个孩子当中，我们可以看到，以诺生了马图撒拉，马图撒拉生了拉麦，拉麦生了挪亚。这世代的这个家属当中，我们可以看到中间这个马图撒拉跟拉麦圣经记载的并不多，但是到了挪亚的时代，我们看看最后这个挪亚圣经对他的一个评语是怎么样。我们看回来创世纪的第六章，创世纪第六章，我们来看第九节。创世纪第六章第九节，挪亚的后代记在下面：挪亚是个义人，在当时的世代是个完全人，挪亚与神同行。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挪亚他跟他的这个曾祖父一样与神同行，他跟以诺一样。为什么这个挪亚可以与神同行？我们可以知道，当然这个以诺他用心教导他的儿子，他要把这个马图撒拉教好，这个信仰才能够从以诺传承到马图撒拉，再从马图撒拉传承到拉麦，拉麦传承到挪亚。我们从圣经里面，如果我们去把它算一下他的年岁，我们就会知道这个以诺跟挪亚两个是没有碰到面的，他们的年岁你如果有空可以去算一下，他们两个没有碰到面。所以挪亚绝对不是以诺教好的，挪亚绝对是马图撒拉跟拉麦把他教好的。那为什么他们能够把他教好？有人说因为当时的世代跟我们现在不一样，现在的世代这个人心险恶，现在的世代哇，这个罪恶很大。但是当时的世代真的很好吗？我们看一下挪亚的世代，创世纪第六章的第五节。创世纪第六章，我们来看第五节。第五节，耶和华见人在地上罪恶很大，终日所思想的尽都是恶，耶和华就后悔造人在地上，心中忧伤。所以我们从这里可以知道，
当时挪亚的世代难道比我们现在好吗？应该也没有比较好。圣经所描写的是当时怎么样，见人在地上罪恶很大，终日所思想的尽都是恶。这些人所有想的，头脑里面想的全部都是恶的事情，而且恶到神最后要用洪水来毁灭他们。所以在这么不好的一个环境之下，但是信仰传承的没有问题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时候的这个挪亚一样行在神的面前，他一样与神同行，并且是一个完全人。所以这个以诺在这里让我们留下了一个很美好的模范。他这里告诉我们说，他65岁生了马图撒拉之后，他选择与神同行。可是我们现在想一想，教会有时候我们遇到年轻人，教会遇到圣公要安排他们的时候，有时候他们会告诉我们教会的长职负责人说，不好意思，因为我刚刚结婚哦，我现在刚生完小孩，所以我现在压力很大，所以等我过一段时间我再来协助教会的圣公。但是我们如果从这个以诺身上，我们就可以学习以诺在什么时候与神同行。他在生了孩子之后，他选择与神同行，并且他与神同行多久？不是与神同行3年5年，没有，他与神同行300年，一直到365岁最后一天神把他取去了，他中间完全没有间断。这就是以诺与神同行的一个很美好的模范。那我们从这个地方可以知道，这个以诺他与神同行，他才能够把这一份信仰做传承。那接下来我们要来谈到第二个部分，要来谈到信仰传承的一个重要。今天我们身为父母亲的，我们都想把最好的东西给自己的孩子。每个当爸妈的，当孩子刚出生的时候，我们就会想说，孩子出生到底他要喝什么奶粉？现在提倡喝母乳，但是有时候还是需要喝到奶粉啊。这时候大家就会开始用心去了解，我到底男生要喝什么，女生要喝什么？那之后孩子慢慢长大，要喝副食品的时候，要吃副食品的时候，爸妈总会给孩子最好的，一直孩子在渐渐长大。等到孩子要进幼稚园的时候，大家都知道这个赢就要赢在起跑点上，所以这个幼稚园的时候，大家选择最好的幼稚园给孩子去念。现在很多的幼稚园听说孩子一出生的时候就要拿户口名簿去登记去排队，等到3年后你的孩子可以进幼稚园的时候，才可以按照顺序进到这个幼稚园里面。这就可以看到很多父母亲很用心的地方。到了国小、国中，一直到高中、大学，爸爸妈妈都是为了孩子准备一个最好的，希望给孩子能够在这个求学的这一条路上面，能够让他走得更顺利，能够比别人更好。但是我们是不是有想到一件更重要的事情？我们有一个很重要的宝贝，就是我们这一份信仰。这一份信仰到底是不是我们有把它放在我们要留给孩子的这一个礼物当中？时常我们会觉得世上很多东西要为孩子准备，但是这份信仰我们却把它忽略了。所以我们接下来要用几点跟大家互相来分享。那第一点就是，当将神的话记在心上，并且殷勤地教训你的儿女。我们来看生命记的第6章，我们看《生命记》第6章的第6节。第6节说：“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话，都要记在心上。”这里是摩西对以色列百姓说到的一段话。摩西对以色列百姓告诉他们说：“我今天所吩咐你们的，都要记在心上。”摩西一直告诉以色列百姓，要把这一份信仰传承给他们的子子孙孙。所以在第4节这里就谈到说，以色列啊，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的神是独一的主，你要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你的神。这里是他对百姓的一个交代，要百姓要怎么样，要尽心尽力尽性尽力爱主你的神。这是摩西对百姓的交代。所以他告诉当时的百姓说，今日所吩咐你们的，都要记在心上。如果我们自己没有把神的道理这一份信仰记在心上的时候，
我们有没有办法往下传承，我们就没有办法往下传承。所以首先我们必须要自己把这一份信仰记在心上，才能够殷勤地教训你的儿女。什么叫殷勤地教训你的儿女？就是把这一份信仰往下传下去。所以到了第七节，这里谈到说，无论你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谈论，也要系在手上为记号，戴在额上为经文，又要写在你房屋的门框上，并你的城门上。这里谈到说，我们要用各种方法，让我们这一份信仰能够往下传承下去。所以这里谈到很多很多的方法，不论你坐在家里啊，行在路上啊，各个时间点都要把握机会，把这一份信仰传承。所以我想我们每一个爸爸妈妈，我们都会想到说，那到底怎么样能够坐在家里，能够行在路上？有时候我们开车载着孩子可能去上学或者出去走一走的时候，我们在这个路上到底我们在做什么？现在时常有一个调查说，坐在车上，除了车上开车的人不能睡觉之外，其他的人最常做的一件事情就是睡觉。那第二件事情是什么？你们知道吗？玩手机，大概就滑手机，现在的人不管什么时间点都在滑手机，所以大概除了睡觉之外就是滑手机。所以我们也可以利用在车上的时候，跟孩子聊一聊，到底他在学校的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利用你接他上下学的时间，可以利用这短短的时间里面问一下他在学校里面老师教了什么东西，或者是他在学校里面遇到跟同学相处之间的一些摩擦，或者一些困难，或者今天的快乐的事情，我们都应该在这个时候去跟他们来做分享。并且在睡觉之前，这里说躺下起来，在每天睡觉的时候，我们是否曾经邀请我们的孩子一起到你的房间来做这个睡前的祷告？我想有的时候我们教会一直在推这个家庭祭坛，家庭祭坛很重要，可是家庭祭坛好不好做？其实真的不好做。如果能够做到每天在睡觉前全家一起祷告，其实已经是一件不太容易的事情。所以小弟一直觉得我们应该要在每一天要在睡觉之前，趁着孩子还没有离开我们身边的时候，有时候我们没有把握住这个机会，很快孩子长大就出去了。像小弟今年老三也上了大学，所以老大老二老三通通都不在身边，这个时候你要邀他们一起在你的房间祷告再也没有机会。可是只能够等到他们礼拜五从学校休假回来的时候，就可以邀请他们一起到家里面，到我的房间来聊聊他们在这个礼拜在学校里面发生的事情，并且最后一起针对他对信仰的一些问题，或者是他在这个礼拜当中可能在团契遇到的事情，能够分享完之后一起来祷告。所以这里这样告诉我们。但是我们在圣经里面，我们看到有一个爸爸，这个爸爸其实他很用心。这个人是谁呢？这个人他的名字叫做大卫。我们来看一下大卫在临死之前他对他的孩子交代的一段话。我们来看列王记上的第二章，列王记上第二章，我们看第一节。列王记上第二章第一节，大卫的使期临近了，就嘱咐他儿子所罗门说，我现在要走世人必走的路，所以你当刚强，做大丈夫，遵守耶和华你神所吩咐的，照着摩西律法上所写的行主的道，谨守他的律例、诫命、典章、法度，这样你无论做什么事，不拘往何处去，尽都亨通，耶和华必成就向我所应许的话，说你的子孙若谨慎自己的行为，尽心尽意、诚诚实实地行在我面前，就不断人做以色列国的国位。这里告诉我们是这个大卫，当他在年纪老迈的时候，他知道他死期临近了，所以他对他的儿子，就是接续他做王的这个儿子所罗门，告诉他说，你要谨守神的律例典章，这些是他爸爸一定要他的孩子
这个去遵行的一件事情。但是我们可以知道，这个所罗门其实当他年轻的时候，他接续这个王位，其实所罗门做得相当的好。我们都知道，神第一次向所罗门显现的时候，在这个基遍的地方，这个晚上神在夜间跟所罗门显现，告诉所罗门说，所罗门你要求什么我都赐给你。结果所罗门跟神求了什么？求智慧。神告诉他说，没关系，你没有求的东西我都会加给你。这是第一次神跟所罗门显现，这一段事迹大家很清楚。但是在所罗门在世的时候，神总共两次跟所罗门显现。第二次神跟所罗门显现的时候，告诉所罗门什么事情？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列王记上的第九章。列王记上第九章，我们来看第二节。列王记上第九章，请看第二节。第二节，耶和华就二次向所罗门显现，就如先前在基遍向他显现一样，对他说，你向我所祷告所祈求的我都应允了，我已将你所建的这殿分别为圣，使我的名永远在其中，我的眼我的心也必藏在那里。你若效法你父大卫，存诚实正直的心，行在我面前，遵行我一切吩咐你的，谨守我的律例典章，我就必坚固你的国位在以色列中直到永远，正如我应许你父大卫说，你的子孙必不断人做以色列的国位。这里告诉我们，是神第二次向所罗门显现的时候，他所说的话其实就是大卫交代他儿子的这一段话。为什么神在这个时候要跟所罗门再次提醒这件事情？因为所罗门他很可惜，他到了年老的时候，他有没有遵行他父亲所交代的事情？并没有，因为他娶了一千个嫔妃，他最后在娶这一千个嫔妃当中，最后因为这些嫔妃，所以他去敬拜外邦神，这相当的可惜。那我们可以知道，在大卫跟所罗门，我们可以知道大卫很用心的 交代他的儿子所罗门，但是所罗门最后的一个结果却是这个样子。那我们知道，其实这一份信仰会不会因为爸爸很好孩子就很好？这份信仰不会因为爸爸好孩子就好。我们看圣经当中的这个信仰很好的家庭，我们刚刚一开始谈到这个亚伯拉罕信仰很好，传承到了以撒，以撒信仰很好，传承到雅各的时候，以撒传承到雅各的时候出现了一个问题。我们看一下创世纪的二十七章，创世纪二十七章的二十节，创世纪二十七章，请看二十节。二十节这里，以撒对他儿子说，我儿，你如何找得这么快呢？他说，因为耶和华你神使我遇见好机会得着的。这里是当爸爸的，当爸爸的以撒问雅各说，哎，你怎么这么快就打猎回来了？结果雅各回答他爸爸怎么样呢？说，因为耶和华谁的神？耶和华是你的神，使我遇见好机会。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一份信仰的传承当中，这个亚伯拉罕传承到以撒非常的棒，但以撒传承到雅各的时候，雅各在这个时候已经准备要离开他的家里，要到他舅舅的家去了。这时候雅各已经七十几岁，一个从出生在家里待到七十几岁的一个人，这时候他对神的认识叫做，耶和华是你的神，使我遇见好机会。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这份信仰不会因为爸爸好孩子就一定好。这份信仰如果没有用心去传承，这份信仰孩子并不一定会好。但是雅各在他的后半生，其实雅各活得非常的漂亮。我们看雅各最后一生的最后，他讲了一段话。我们看创世纪的四十八章，创世纪四十八章，请看十五节。创世纪四十八章，请看十五节。
十五节他就给约瑟祝福说，愿我主亚伯拉罕和我父以撒所侍奉的神，就是一生牧养我直到今日的神。这里当然当中，这个雅各经历了很多的事情。雅各从亚伯渡口之后，雅各整个人的人生开始改变，他愿意把他的后半辈子交给神来管理，由神带领他。所以雅各最后他在人生的结局的时候，他讲出了这一段话。他说，这个神是他爷爷这个亚伯拉罕的神，是他父亲以撒的神，更是一生牧养他直到今日的神。所以这份信仰到底在我们家里面，到底信仰是一个影响呢，还是对孩子只是一份印象？这个影响跟印象是不一样的。影响是这份信仰你可以影响到你的孩子，你的孩子可以跟着你一起走。但是如果只是一个印象，这个信仰，我知道我爸爸是真耶稣教会的信徒，我妈妈是真耶稣教会的信徒，但是就止于这个地方而已。他说我小时候也曾经去教会，这样的话他对这份信仰他就没有办法把信仰传承下去。所以我们信仰必须要影响到我们的孩子。再来我们要来看第二点，第二点是要告诉我们说，父母亲要常带小孩到主耶稣的面前来。为什么要常常把小孩带到主耶稣的面前来？我们看主耶稣在传福音的时候曾经发生一段事迹，我们看马可福音的第十章。马可福音第十章，我们来看十三节。这段事迹大家都很熟悉，我们就不一节一节念。十三节说，这里有人带着小孩来见耶稣，要耶稣摸他们。这里是有人带着小孩来见耶稣。这有人带着小孩，当然绝对不会是别人，一定是小孩的父母亲哦。这里说小孩的父母亲带着小孩来见耶稣，为什么他们要来见耶稣，要耶稣摸他们？这里的爸爸妈妈很清楚，他们很聪明，因为知道耶稣是赐福气的源头，所以他们要孩子来到耶稣面前，让耶稣摸这些小孩，因为要从耶稣的身上能够来得到祝福。那这聪明的父母亲，他注重孩子的信仰，所以我们在这里可以知道，这份信仰到底要怎么传承给我们的孩子。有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孩子连最基本我们家里到底怎么样信主的都不知道，有没有发现？其实我们在中级班的孩子，我们仔细去问之后，发现很多的孩子竟然不知道他们的家里到底怎么样信耶稣，我们到底怎么样来到真耶稣教会，很多孩子不知道。或许我们在座的，我们如果信仰是信仰的第三代第四代，或许我们自己也不知道我们家到底怎么信耶稣的。所以这里很重要，是为什么爸爸妈妈要带孩子来到主耶稣的面前，要耶稣给他们祝福，并且要让孩子能够很清楚家里的信仰到底怎么样来的。小弟记得爸爸时常告诉我们一件事情，他说我们以前家里就是从阿公阿嬷的年代开始信耶稣，那因为阿嬷身体不好，那带去求神拜佛，到处的这个神明都找遍了，阿嬷身体就是不会好。那不会好怎么办？最后有一个神明告诉他说，就是你的爸爸要来抓你回去了。所以那时候我阿嬷就很生气，哪有爸爸妈妈要把我抓到地狱去的，他就很生气，他说这样的话这个神明他不拜的。所以刚好那个时候遇到这个嘉义教会的一个信徒，他住在我们家的隔壁，所以他就很用心的带着我的阿公阿嬷到教会去。那我爸爸一直告诉我说，因为家里以前很穷，所以家里时常会吃到那个米缸里面没有米。我觉得现在应该很难想象，他说家里面米缸没有米的时候，他说神很奇妙的祝福，他说在这个时候他们晚上要去教会聚会之前，他们就会拿着那个捕鳝鱼的笼子，就去挖了几只蚯蚓，就把它放到那个笼子里面。那骑脚踏车骑到教会，只要看到路边有水的地方，就把那个笼子放到水里面去，那就去聚会了。那聚会完回来之后，等到隔天早上的时候，就去放鳝鱼笼子的地方，要去取那个笼子回来。
他说很奇妙，只要家里米缸没有米的时候，隔天早上骑到那个地方去，结果去的时候看到，哇，完蛋了，怎么会放在这个地方？昨天天太黑哦，看不出来这个地方到底是哪里。结果早上一看，原来是那个怪手挖过的哈，挖过的那个洞，把那个笼子放在那个里面，会有鳝鱼吗？绝对不会哦，绝对不会。他说啊，这囡仔应该没希望啊哈，所以他们就把那个笼子拿起来，哎，拿起来的时候发现还蛮重的哈。他说会不会是沙子哈？所以把它拿起来，就收完之后回到家里，把它打开的时候发现，哎，满满的整笼都是鳝鱼呢。他说哇，好奇妙。结果隔天怎么样？如果是你，你会隔天再去放一次？好，会哦。他们隔天想说，哇，这么好的地方，隔天再去放一次，就隔天再去放，有没有？一条都没有。所以这是家里面的一个见证哦。爸爸妈妈时常告诉我们说，这个是神在家里面的恩典，这份信仰是从阿公阿嬷传给我们，所以我们要继续把这份信仰往下传承下去。所以这里的爸爸妈妈怎么样？把孩子带到主耶稣的面前去，当时带到耶稣面前去的时候，这些门徒觉得，哇，这些人来，孩子来很吵，所以希望主耶稣把这些人赶走。但是耶稣告诉他们说，要进天国的要跟孩子一样才能够进天国。所以最后主耶稣的动作是什么？我们来看马可福音的第十章的十六节。十六节说，于是抱着小孩子给他们按手，为他们祝福。这里告诉我们说，这里耶稣最后他抱着孩子，抱着这些小孩子给他们按手，为他们祝福。为什么耶稣要抱着这些孩子？耶稣知道这些孩子他们非常的可爱，孩子在这个他们心中，他们没有任何的一个牵挂，而且小孩子很单纯，所以耶稣喜欢小孩，所以抱着小孩给他们祝福，这个动作非常的亲密。所以这里让我们知道说，这是爸妈带着小孩来到主耶稣面前他们的一个用意。所以当然我们每一个爸爸妈妈，我们在家里我们要怎么样让家里能够把这份信仰传承？最后跟大家分享，就是其实我们最近总会的教牧处很用心哦。总会教牧处他们为了要推这个家庭祭坛，他们做了一个这个家庭祭坛的这个屋檐下，这个屋檐下的一个时光哦。不好意思，小弟声音有点沙。这个屋檐下的时光，它这个影片哦，大概只有十分钟左右，有时候不到十分钟。那短短的这个几分钟的时间，如果你有空的话，你不知道怎么来推这个家庭祭坛，其实很简单。那怎么样看到这个频道哦？其实只要进到总会的教牧处哦，教牧资源网进去之后，它的右手边哦，它有一个 YouTube 的频道，其实按下去就可以看得到。好，那我们可以利用总会给我们的这个资源，我们在家里就不用自己想啊，今天跟孩子要来看马太福音第几章，又不知道该怎么解释。你只要把它播下去，大概六到十分钟，看完之后可以跟孩子一起来分享，那这样就能够在家里利用短短的时间跟孩子来做这个家庭祭坛的工作。那当然家庭祭坛的工作其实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要推家庭祭坛有一个更重要的，就是要先建立良好的亲子关系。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这个认同感呢？如果家庭的亲子关系不好的时候，要推家庭祭坛其实就很难。你光要叫孩子到你的房间就已经不简单了，还怎么叫他拿出圣经来？所以我们要想办法让家庭关系能够变得更好。家庭关系更好的时候，我们就能够来推这个家庭祭坛。最后跟大家分享今天的结论，塑造一个甜蜜的家庭，让孩子有一个安全快乐的信仰环境。那我们父母亲应该在家里面让孩子在我们身上看见什么？这里有三点跟大家分享。第一点就是夫妻的关系上让孩子看见我们彼此相爱，这很重要，要让孩子在家里面看见我们夫妻彼此相爱。我们只要能够做到这一点，孩子就怎么样？哇，孩子就能够很快乐，因为孩子最不喜欢看到爸爸妈妈吵架。第二点，让孩子在我们身上看见什么是生活上看见神的恩典，在我们家庭的生活上能够让孩子看见神的恩典。第三个是要让孩子在我们身上看见侍奉的尽心尽力的一个态度。
所以我们要让孩子除了看见爸妈在家里很相爱，也能够看见生活上面神给我们的恩典。最重要的是要让孩子看见我们在这个侍奉上面尽心竭力的一个态度。最后我们来看一节圣经节，我们看诗篇的127篇。诗篇127篇，我们来看第三节。诗篇127篇，请看第三节。第三节，儿女是耶和华所赐的产业，所怀的胎是他所给的赏赐。这里告诉我们说，儿女是神所赐的产业，所以我们要把这一份产业能够完完全全的交回到神的手中。不管这份产业我们之前照顾的怎么样都没有关系，信仰传承其实错过了昨天没关系，可以从今天开始，但是绝对不要从明天再开始，一定要从今天开始做起。所以希望从今天回去之后，我们每个家庭都能够在这一份信仰传承上面好好的来一起努力。我们最后来唱一首赞美诗。